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们来看看这个热门股 VNEX。So, 昨天前几天也是有分析过，就是说它已经跌破这个这个支撑嘛，啊这条线。今天早上的时候又弹回去哦，啊今天早上啊弹回去了吧，而且是青色蜡烛 ，OK， 弹回去当然是好事啦，也就是你可以说。如果他今天收盘的时候还是站上去这条线，也就是大概是 0.89 啊，站上去了，然后呢又站稳三天啊，这个你就可以说站稳了，这样呢你就可以说这一个弹回去呢就是一个破底翻啊，现在还不可以确认的，破底翻确认是一个是一个买点 ,OK, 这个买点。所以如果你来看形态的话呢，这个是 low 嘛，这是 high 啊，这是 higher high， 然后这个是 higher low， 这一个弹回去呢，就是也是一个 higher low， 也就是对这个的，对这个，啊对这个的，啊你看啊，啊所以第一个是上升趋势，现在是不错啦，但是还是要看收盘价啊，它是不是真的站回去，而且最好是等两天。因为过去历史呢也是跟我们讲，有时候你看这边也是啊，弹回去之后过了两天又带回来，是非常比较危险一点啊。所以我们就现在要等收盘价，看了收盘是不是可以继续的站稳在这个上面，这条线大概是 0.89 啊 ,0.89, 要站上去，现在是 0.895, 然后稍微站上去罢了啊，它要站上去要站稳，最好是今天是星期三星期五的时候它才是在 0.89 上面，哎呀哎，这个我们就叫稳，这样这个就是破底翻确认啊，这个可能就是一个买入的机会啊，当然这个是我个人看法，并不是任何买卖建议，你的钱你自己做主，我们继续观察，谢谢大家。